尊敬的各位观众、广大的网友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郭继成。在此，我特别向大家声明，在所有的网络平台、视频平台，除了我推荐过我自己的书、我本人的课程之外，其他的产品我均没有推荐。现在有很多人利用 AR 合成的影像和我本人的一些视频形象，兜售一些保健品呀，兜售一些生活用品呀，都是一些养治疗等等这些东西，均和我本人没有任何关系。在此我特别做出声明，这些利用 AR 视频合成技术冒充别人的语言、别人的视频形象，这种行为属于违法侵权的行为。对此，被侵权的单位或者个人有权诉诸于法律，追究违法侵权者的责任，也侵害了、伤害了我们广大的网友、观众朋友们的切身利益。尤其在今天，每一个网友和观众朋友们的生活所得都是自己辛苦的汗水挣来的，因此呢，对这种违法侵权的行为，我们都应该睁大眼睛做好辨别，予以抵制，保护好个人的权益，不要上当。特此声明。